影盡燈難處，風隨冇夜衣。歸途復年月，幾許星斗移。這首詩是一首充滿孤寂感、時光流逝與人生漂泊的現代舊體詩，描繪了詩人在深夜歸途中的所見與所感。影盡燈難處，在那街燈與欄杆的盡頭，連身影都漸漸隱沒消失了，暗示夜色已極深，詩人走出了燈光照耀的範圍，營造出一種孤獨、冷清、形單影隻的畫面感。風隨冇夜衣，夜風緩緩吹拂，迎風擺動，着深夜行人的衣裳。這一句化靜為動，隨字寫出風的輕柔，卻也帶有夜涼如水的寒意。冇夜衣則具象化了詩人在夜風中獨行的姿態，帶着一絲瀟灑卻又落寞的孤高。歸途復年月，這條回家的路，日復一日，年復一年地走着。歸途不單指今晚回家的路，更像指人生的歸宿或漫長的漂泊歷程。復年月表達了時間的重複與漫長，透露出對生活奔波的疲憊與無奈。幾許星斗移，仰望夜空，不知已經歷了多少次滿天星辰的移位與更替。星斗移代表時光的飛逝與世事的變遷，用測量夜空的星象變化來感嘆歲月無情地流逝。總結來說，這是一幅深夜獨行的畫面。他書寫了每個人在漫漫人生路上，日復一日奔波時，偶然在某個深夜停下腳步，驚覺歲月催人老的孤寂與滄桑感。